公开股权交易市场，尤其呢是美国的公开市场，是绝大多数人觉得最靠谱的投资方式。不过呢，我实名反对一下这说法哈。虽然我这频道呢讲的是投资啊、金融、宏观经济相关的话题，但是呢，我可以毫无掩饰的说，我在股市里面呢是一分钱都没有的。我不是在否定整个股票市场哈，股票呢只是市面上很多投资和财富积累途径中的一个小部分，而且很拥挤。First, be smarter or cheat.No, I don't cheat. 说出来你们都不信，我有点社恐，所以我虽然在投资行业里面哈，但是呢也是只经手私人的股权交易。那这一期呢，我就从宏观的角度上去解释一下私人股权市场跟公开股权市场的关系区别，然后我再举一个案例跟大家说一下，很多看起来是公开市场的交易，其实呢是私人股权交易。然后呢，我们再用私人股权交易的这个评估思路去聊一下，如果我今天面临的情况是要通过私人股权交易的方式呢去收购 GameStop，那我的思考角度会是什么？那观察的点又会在哪儿？然后呢，再提几个在财务报表里面看不到但是很重要的点。我可以先给一粗略的结论哈，这个 GameStop 呢，它是一个反面教材，但是呢，它不耽误我们拿它当一个案例哈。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频道的话呢，我是 Joy， 那这个频道的主讲人也是私人股权控股公司 Microscope Capital 的创始人。这期影片的文字稿呢，和原来一些影片的这个文字稿都会在我影片下面的描述栏里面有链接，大家可以点进去看。这一期我们大概会分成3个部分来讲。那第一个呢，咱们先从概念上面入手，列举一下一家上市公司在公开市场和在私人市场里面一些不太常被提到的区别。那第二个呢，就是我们可以了解完了区别以后，再用私人股权市场的这个思路来观察一下这个 GameStop 的财报。然后第3个部分呢，我们会简单说一下这个财报上面看不到，但是其实在一级市场收购的时候肯定会考虑的一些事情。那我们先来讲一下公开市场和私人市场里面的一些区别。那我这儿呢就先说3个。那第一个呢，就是上市公司都会把股权分成2个部分。那一个部分呢是在公开市场可以进行交易的，那另外一个部分呢是非公开的，也就是说可以进行私人股权交易的。也就是说，不是说上市公司都只能在公开市场里面交易，就有点像什么呢？就有点像你在找工作的时候是在网上投简历，还是认识内部的人给你这个内部推荐。那私人股权市场的概念呢，就跟内部推荐差不多。所以这个市场里面需要考虑的呢，就不仅仅是公开的数据和新闻这么简单了。那要考量的更多的呢，是像人脉呀、策略呀、判断力呀、信誉，还有对经济系统和社会的宏观认知。那而且说实话哈，真正能够实现代际传承的财富呢，一般都是在私人股权市场，因为这个市场交易的东西呢，它是实际的资产的所有权。那咱们就想想这用词哈，这个公开市场交易的呢，它叫股票；私人市场里面交易的呢，它叫私人股权。那没听说过谁管私人市场里面交易那东西叫私人股票的，不是？所以这2种交易呢，其实是有本质区别的哈。那这个公开市场呢是个途径，公开市场里面的股票是私人股权市场里面这个股权在公开市场上的一个票据。这个票据理论上它代表的是股权，但是它其实离实际的股权呢还是比较远的。那有朋友肯定会拿这个 Warren Buffett 说事儿哈，说人家这老爷子不也是在公开市场里面买股票吗？是没错，但是第一哈，他手里面这个资金量其实已经无所谓他到底在哪个市场里面做交易了。另外呢，他不是没有在私人股权市场里面做交易哈，只是说他在私人股权市场里面这个交易呢，大家并不是很关注，而且大家也不太容易知道细节。那因为这个私人股权市场里面这个交易保密协议写的都很严格，那所以这事儿呢放在 Warren Buffett 身上，从表面上看起来，那整个过程可以特别像是在公开市场出现的交易，但是我敢肯定这里面一定是私下已经谈好的，因为里面这个谈判痕迹呢就有点太明显了。我给大家举个例子哈，比如说1985年的时候 Warren Buffett 通过 Berkshire Hathaway 注资了5175万美元，以私人股权交易的方式呢，帮助一家已经上市但是这个规模很小的一家媒体公司，它叫 Capital Cities， 收购了媒体巨头 ABC， 拿到了新公司 18% 的股份和董事会的席位。这是一笔总共35亿美元的收购交易哈，在当时是除了石油产业以外最大的一个收购案。那最令人震惊的是，这个 Capital Cities 只有 ABC 广播公司1/4这么大一规模。那 Warren Buffett 这注资过程是这样的哈，
就这个 Capital Cities 专门给 Berkshire Hathaway 放出了一波价值5175万美元的股权。那价格呢是按照1985年3月初这个 Capital Cities 在公开市场上的这个价格每股172.5美元计算的。Warren Buffett 一共呢是收了300万股，这些股份呢都是优先股权。另外这 Capital Cities 收购 ABC 的这个消息放出5天之内，这300万股的价值呢，就从公开市场上的这个价格变化来看哈，Warren Buffett 手里面这个股权价值就已经涨了1亿0300万美元。但为什么 Warren Buffett 会注资给这么一家媒体公司呢？因为他跟这家媒体公司的老板 Tom Murphy 在70年代的时候呢，其实就已经认识了。那 Warren Buffett 非常欣赏 Tom Murphy 这个人的人品和能力，而且据说哈，这里是据说，就是这个 Warren Buffett 在1985年这个收购案发生之前呢，就已经是除了 Tom Murphy 团队之外 Capital Cities 最大的股东了。那这个时代久远就不是特别好考证了哈。那然后呢，1995年的时候，迪士尼呢在花了190亿美元以股权加现金的形式收购了 Capital City。按照 Warren Buffett 18%的这个持股比例来算，他获得的这个回报价值大概是有34亿美元。那不算我前面说的这1985年之前，可能这个 Warren Buffett 就已经是 Capital Cities 最大的股东之一了哈。咱就从85年算起， Warren Buffett 这笔投资呢，在10年之内就已经翻了6倍。那所以我在我这影片里面呢，就多次提到了哈，这个普通人呢跟 Warren Buffett 他根本就不是在一条赛道上面。那从这个案例上面呢，我们就可以很确定的跟大家说，这 Warren Buffett 的目标从来都不是公开市场里面这个股票。公开市场只是表面上的一个收购途径而已，背后其实针对的就是股权。那接下来呢，我们再说一下这股权哈。那大家知道这股权里面呢有2种，那优先股权 Preferred Equity 和这个普通股权 Common Equity。那如果大家仔细去看一下这个公开市场里面这个股权的属性的话哈，大家会看到有的公司提供的呢是这个优先股，有的是普通股。那从教科书的定义上来说哈，这个普通股在股价上涨方面这个潜在的回报会比较高，但是风险呢也会比较高。那不过呢有投票权，优先股的这个稳定性比较强，但是回报相对来讲呢比较低，没有投票权。但是没错，这个但是来了哈，那由于一家上市公司哈，或者是说未来目标是上市的公司，那对于这些公司来说呢，这个里面有一个灰色地带。那前面不是也说了，这个上市公司有一些股权呢是不会公开交易的嘛？那也就是说，这个内推的投资人可以通过私下的这个协商收购一些股权，这里面就出现了一个谈判的空间嘛。那这个部分就是为什么大家会觉得这个私人股权市场是一个隐秘低调水很深的领域，那当然呢也是一个很少有人愿意去讨论的领域。但是我频道的老观众，你们应该是了解我性格的哈。那我做内容的一大原则就是尽我所能的去填补公开资源里面缺失的部分。 Not because they are easy, but because they are hard. 私人股权市场里面确实也没有什么绝对的标准哈，因为谈判嘛，那这个形式呢就比较原始了。那要说非要有一个标准的话呢，那就是这个谈判双方他都得同意。那我这个里面呢，给大家举一个在这个灰色地带里面可以发生的一个案例哈，但是我再强调一下，那这个不是一个标准，就只是一个形式之一，大家不要举一反1000哈。那认为所有的这个私人股权交易都是这样。那刚才呢，我们不是说这个优先股的这个回报它比较低嘛？那很多时候呢，是因为它的这个回报主要是在于股息，而不是在股价上面。但是呢，这个但是又来了。在私人股权市场里面跟公开市场里面最不一样的呢，就是刚才我说的这个谈判的部分。投资人收购股权的时候呢，尤其呢是在一个项目或者这公司特别缺钱的时候，那投资人呢可以说我可以投你这个项目，但是呢我只要优先股权，也就是说在我撤出的时候呢，我可以比持有普通股权的这个投资人更有优先权，而且呢允许我在比如说哈5年之后撤出的时候呢，保证我优先获得好比说3倍的回报吧。那5年之后呢，公司可以去公开市场里面，比如说再融资或者其他什么途径哈。那反正呢，我作为有优先股权的这投资人呢，可以再通过部分收购啊、
就公司于水火。但是呢，公司呢也得保证我跟普通股权持有人相比优先获得回报。但是这种协议的存在呢，可能造成的后果就是公开市场里面这个股票持有者呢，或者是说这个普通股权的持有者手里面这个股权的价格呢就会被压缩。这个时候我们再想一下，为什么这个 Warren Buffett 会在大型收购项目里面拿这优先股权呢？那他们私下怎么谈的咱是不知道哈，但是呢我可以大胆的猜测，那这个里面那个 Warren Buffett 在资金撤出的时候，这个优先权上肯定是有考量的。那我上面说的这些呢，有些朋友可能会觉得，哎，这合法吗？那确实合法。而且呢，由于这个保密协议和职业操守的原因吧，具体的细节呢，只有在项目资金撤出之后呢，或者是说深度参与到项目里面的人才有可能知道。那我自己呢，也是靠分析和跟行业里面的人去交流，才能拼凑出个大概吧。不过我希望这个影片能够填补中文内容里面的一些信息缺口，因为我自己也是这个信息爆炸时代的这个受益者嘛。我亲身体会到了什么叫信息改变思维，思维改变行为，行为改变命运。那所以说呢，现如今我也是在鞭策我自己成为那个能够传递优质信息的人。那利用自己的这个积累的资源呢，再把我所了解的信息通过网络传递给更多的人。另外呢，我想说句有点尖锐的话我们每一个人呢，其实我觉得都是愚蠢的，每一个人也包括我自己。那我们终其一生呢，也不可能获得这世界上的一切智慧，智慧它是一绝对值嘛。但人跟人的差距呢，就是有一些人每一天都会给自己提出一个问题，那这个问题就是我今天要怎么做才能比昨天少蠢那么一点儿，然后呢，就再坚定的去选择那个会在短期之内让自己感到极度不适，那10年之后呢，再回看今天就会觉得幸亏当初我做了这选择，不然的话我今天可能不但没有离这个绝对智慧越来越近，反而很可能呢是离这个绝对蠢越来越近。那让自己不那么蠢的第一步，那就是从获取自己认知范围以外的这个信息开始的。当然这是我个人的一个观点，那大家呢有不同的想法，也欢迎在底下留言讨论。那我要是看见了呢，我就跟大家一起讨论一下，万一我观众里面真有那智慧之子呢，我也想认识一下。咱们说第三个区别那第三个区别呢，就是私人股权市场里面这个投资人只可能是遵从长期主义的，那所有的这个行为考量都是至少是以年来计算的不会做这种短期的投机行为。我知道很多朋友会说，那买股票也可以是长期的呀。没错，这个股票确实是可以长期持有，没说不能。还是我前面说的就这个买股票是投资的其中一种途径，只不过这个私人股权市场里面这个思路它只容得下长期主义，而且呢交易速度很慢嘛，那所以交易价格不容易在交易过程中的这个1-2个月之内出现什么变化。也不是绝对不会，只不过在这个拟定合同的这1-2个月之内，这个变卦不是什么体面的事儿，而且呢确实挺毁信誉的。又有朋友该反驳了，那对冲基金这短线交易又算什么呢？我的定义是这个绝对算投机，只不过呢他们很擅长投机，于是呢把这投机做成了一个生意。说到底呢，这个股权跟股票之间呢还是隔了这个律所呀、投行审计公司等等这些机构。那除了这个股票跟股权之间是存在这个中间商赚差价这情况之外呢，所有的股票都可以归类成一类资产就是纸质资产。那受纸质资产这个层面的这个供需关系影响就非常的大，而且呢变化速度呢也非常的快嘛。私人股权价格的变化呢是直接来自于这个经济和社会的这个基本面上的。那当然了，还是要看具体的这个公司的运营情况。那这一会儿呢我们看财报的时候会细说不过经济和社会层面的变化本来就是比较慢的，那因为这个涉及的这个格局就比较大一些嘛。那比如说人口迁徙、税务政策、进出口的需求等等这种宏观上的东西，那所以配置资产的时候呢，就可以通过持有不同商业领域的这个实体公司的股权资产，根据经济和社会这基本面去进行资产配置。股票虽然说交易起来方便迅速不过除了这个参考经济和社会基本面这变化以外呢，更主要的是去参考这个纸质资产类别里面其他人的行为。那这个压力其实是更大的因为这个股市交易速度实在是太快了，所以可以精准预测市场变化的可能性呢就变得非常的小。好，我知道很多朋友就等着这段呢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 GameStop 他们的财报。You're all still here for a reason.
80% of this floor was just sent home forever. 先看一个最重要的数据，这数据就是 net income margin， 净利润率，就是这个税后净盈利占营收的百分比。一个稳定的公司哈，这个净利润一般来说怎么地也得个15%以上。那如果能达到25%以上呢，就是很不错的一个数据了哈。一家企业的价值在于它的盈利能力，这是一基本原则。那虽然说公开市场里面呢，那由于有很多那个不理智的参与者，那这个原则呢就看起来好像不是那么的重要，但是从收购的角度上来说呢，这还是非常重要的哈。那有的那个财报上面没有直接会给这个 net income margin 是多少，但是呢这个也不难算，那咱们就可以拿这个 Excel 来算一下。那这个呢 GameStop 的净利润率呢就是Wait, don't do that. Come on. 哎，咱前面不是说这是一反面教材吗？所以咱们还得继续看下去哈。这个反面教材也有反面教材的意义。这东西呢，就跟找人生方向差不多哈，找到对都不容易，但是找到错误答案越多，剩下的答案是正确的可能性它就越高嘛。那这个 net income margin 肯定是非常难看了哈。正经人呢是不能收购 GameStop 了，那我也是个正经人哈，大家不要多想。不过呢，为了看这公司到底有多不靠谱，那我们还得继续看下去，看一下其他的一些数据哈。下一个 debt to asset 资产负债率，就是这个债务除以资产乘以100%嘛。那这个数据呢，不同人看起来就会不太一样哈，这标准。那我这儿呢就拿50%当做一基准吧，算是相对比较保守的哈。那很多公司60%，其实吧就也还可以。在这儿呢，这个 GameStop 的资产负债率在过去5个季度里面哈，最高是60%，最低呢是2025年年初是16%，而且呢是有比较明显的递减趋势的。那这地方我就开始好奇了，因为这个 GameStop 前面一直在2022年年底的这个资产负债率都是在60%上下的，这个 GameStop 到底是用什么样的方式让资产负债率在过去的1年里面从50%下降到16%呢？咱们扒一下哈。首先这 total revenue 总营收是跟前面几个季度比是有增长的，那这个年末年初过节期间的这个销售增长是有直接关系的。那 operating income 营业利润就是靠卖东西获得的这个利润嘛，那这个数据每年一到这个年末年初的时候都会有一个比较明显的增长哈。那2024年年底的时候这个增长比较明显，应该是跟去年这个 GameStop 关闭了很多门店，从这个德国撤出，然后裁掉了很多额外的员工，也调整了这个库存，降低了这个仓储部分的这个开支是有很大关系的，这从 total inventory 上面这个数据能看到哈。但是如果我们往金融方面去想，有这么几个数据是让我觉得里面是有故事的。咱们先看总资产哈 ，total current asset 在过去的这个3个季度出现了明显的上升。那这变化主要是在这个 cash and equivalent and short-term investment， 就是这个现金和现金等价物还有短期投资里面。这个数据在过去的这个3个季度跟之前相比是之前的这个4倍这么多，多出了差不多30亿美元。而且这一部分主要是来自于现金和现金等价物，短期投资呢并没有什么变化。那这钱具体到底是从哪儿来的呢？总营收在这期间没什么太大变化，营业利润也没什么变化，应收账款也没有大幅增长，但是非运营得来的这个利息收入的涨幅跟现金等价物这部分这涨幅就很像了哈。还有一个就是这个 total equity 总股本，那这就比较明显了。这个数字上涨呢，就是因为这 GameStop 在公开市场里面融资了，那所以这个现金和现金等价物的来源呢，很大一部分就是从公开市场里面融资来的钱。然后呢，这融资完干什么去了呢？从债务这部分可以看出哈，融资了以后拿去还贷款了，还有欠的一些其他的这个应该支付的钱。那有些朋友可能会问了，哎，为什么这个 GameStop 运营不去贷款呢？要上公开市场里面去融资呢？因为公开市场里面这钱很便宜嘛，那实在不行赔了也就赔了，贷款还得还利息啊。另外还有一个数据哈，是可以决定为什么这个企业它不是一个有持续贷款能力的企业。这个数据呢就是 retained earnings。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这公司赚来的钱哈，有多少是留在这个公司里面用来扩展运营规模的，而不是分给股东了。
那对于放贷方来说呢，只有公司持续扩展业务，才能有稳定的增长的贷款能力。但是如果赚来的钱又都花出去了，那这个公司就一定是一个很难成长的这么一个公司嘛。那放贷方有理由去质疑这家公司未来的还款能力。一般大家说这公司是不是 bankable， 那代表的就是这个公司在放贷方眼里是不是一个可靠的借款人。 GameStop 这个 retained earning 明显就是不太行嘛，它一直都是一负数，那说明公司呢不能够靠自己的这个运营来维持，只能靠其他的一些金融手段去解决钱的问题。这样来看的话呢，那这家公司至少从私人市场收购的这个角度上来说呢，肯定是不合格的。因为它作为一家公司呢，它主要的这个资金来源是靠金融手段得来的。那至少呢，目前看起来是这样哈。虽然说最近的一个季度销售业绩呢是有提升，但是呢，这个营业额的增长非常的不稳定，也看不到一个非常明显的趋势。那所以如果在近期的这个12个月之内不能让这个销售情况稳定下来的话，那这家公司肯定它就是一残次品。那所以说呢 GameStop 这个收购案是一个反面教材呀，也是没有什么问题的。看完了这个财报以后呢，我个人觉得可以多说两句哈，就是说这个钱呢和财富它完全是两个不一样的东西。钱呢它是工具，那财富呢是钱、认知、价值观、人生目标和自由选择能力的一个总和嘛。在私人股权市场里面，参与者更多的是需要从财富的考量角度去做出相应的行为的，但是呢，公开股权市场里面可能更多的就是从钱的角度上去考虑哈。这不是说公开市场里面这个交易有什么问题，不过呢，确实是只盯着这个市场的话呢，视野和思考范围就会狭窄很多。私人股权市场的这个参与者呢，需要有一种非常重要的能力哈，就是能够分辨什么样的资产是长期可以产生价值的资产，那什么样的资产呢是长得像资产的负债，又是什么时候是一个原本是资产的东西就变成了负债。而且我说了哈，不光是在钱这层面，因为前面我也提到了，私人股权市场里面的这个参与者需要掌握很多软性的资产，比如说持续获取信息的渠道和能力就是一种资产，那能够利用资源制定策略去解决问题的能力也是一种资产。不过这话题咱就不展开说了哈。那如果我们就在这钱的这个层面去讨论的话呢，比如说一家上市公司的这个市值，大家听起来就应该算资产吧，但如果深入分析一下的话呢，市值这东西它其实可能它是一负债。先别骂街哈，容我解释一下。市值这个东西的计算方式呢，就是所有发出来的这个股权乘以每股多少钱嘛。在公开市场里面呢，这个股价代表的就是投资人认购的价格，对吧？那这投资人投钱的目的呢，是需要获得回报，它不是捐款嘛。那一家公司的目标呢，应该是通过自己的运营，让公司可以兑现投资人投进去的钱，没错吧？也就是说，每一股的这个股价都是这家公司被期待兑现，但是还没有兑现给投资人的钱。所以市值就是股价乘以发出去的股票总量的话呢，那么这个市值看起来是一家公司市场上它价值是多少，但是从公司的角度上来看呢，它其实是自己欠投资人多少钱，所以呢更贴近于负债。这也就是为什么在资产负债表这一栏里面 Total Equity 总股本和总债务它是放在一块儿写的。另外一个点呢，就是说如果一家公司它的应收账款的收款期特别长，就比如说180天，然后跟长期服务的客户之间没有一个 Master Service Agreement， 那中文翻译过来就是主服务协议，那这里面就可能会出现这个钱收不上来的情况。那这个也就是为什么这个资产负债表里面这个资产的部分呢，有一部分是 Account Receivable Trade Net， 那这个意思就是说，除去可能收不上来钱的这个部分这个应收账款应该是多少。但是公司实际运营的时候呢，这些合同和具体哪些可能收不上来的这个款项呢，这些细节都是财务报表里面看不到的。那想要知道公司的实际的运营情况，管理人员都是什么样的，怎么样的思维方式、管理系统，那这些只能通过实际的人与人之间的沟通去了解才能知道的就像咱们前面说这个 Warren Buffett 和 Tom Murphy 这例子有一些信任呢是没有办法通过数字传递的。Part and parcel with ownership is a
mentality of long-term thinking. Owners think longer term than renters do. 那我们来总结一下哈，今天呢，我们聊了一下私人股权市场跟公开股权市场的一些区别。那其中呢，就提到了像 Warren Buffett 帮助这个 Capital Cities 收购了媒体巨头 ABC， 那这个就是股神在私人股权市场里面的一次大动作哈。那不过说到底呢，是因为他对 Capital Cities 的这个管理者 Tom Murphy 是他们之间的这个信任和了解，最终让 Warren Buffett 在10年之内获得了价值34亿美元的回报，那是他投资额的6倍。那另外呢，就是优先股权的这个权益特性哈，在特殊情况下是可以让普通股权的价格大幅下降的，因为优先股权其中的一特点呢，就是可以优先获得回报嘛。但是这种情况呢，在公开市场里面就很难实现了。那因为这里面涉及到了一个私下谈判时候的这个条款问题。那由于私人股权市场这个交易速度比较慢的特性呢，资金很难快进快出，这个就决定了参与到这个市场里面的投资人呢，必须是坚持长期主义的，需要关注的更多的是宏观上的变化和行业内部的一些动向，比较少去关注时时刻刻的市场变化。那这个除了资金这种硬实力以外呢，对于像思维方式啊、人脉网络上的一些软实力要求呢，其实更高。那么在 GameStop 这个收购案例上面，我们可以看到哈，那首先这个公司的净利润率它就不合格，那基本上呢都是个位数，还有负数的时候呢，那虽然说营业额和现金储备都是在上涨的，但是现金储备大部分呢是来自于公开市场里面的融资。那而且如果看现金的这个留存情况的话呢， GameStop 赚的钱是根本没留下的。那所以这就不难解释为什么他们选择在公开市场上面发行新的股票来融资，然后呢再用来付掉手上的一些贷款。那一个是因为股票融资它来的这个钱呢不需要付利息，另外一个呢是 GameStop 这个账面上看起来呢其实它就不是一个 bankable 的公司，那所以想要贷款呢也比较困难。那也许这家公司在公开市场上面呢还是有炒作的可能性的，但是如果从这个私人股权市场收购的角度上来说呢，这公司肯定是一残次品。那最后我们又聊了一下哈，在财务报表上面看不到的一些事情，比如说哈，像外界经常认为总市值这东西它是一资产嘛，它是一公司值多少钱，但是如果从收购的角度上来看的话呢，一家在公开市场上的公司，它的市值更像是它的负债，就是它应该对投资人兑现但是还没有兑现的钱的这个总和嘛。那还有就是运营层面可能会有一些应收账款的问题，那这些运营的细节就很重要了，关系到一家公司实际是不是能够长期赚钱，这个比较关键的细节。那这些在私人股权市场里面做收购的时候呢，是一定会去深挖的，但是对于公开市场来说呢，这就是一个信息盲点了哈。好，咱们这一期呢就先讲这么多，我们下期见，拜拜。